仙呐，听你这话茬儿，你是铁了心要赎身出院呐。好，你既无情，那休怪妈妈我无义了。你既要赎身出院，你得把这身上穿的衣裳，这头上戴的钗环，件件的都得给我留下。这些大道理，妈妈我听不懂。你快给我出去吧，你。
老爷吃不得，老爷吃不得。啊，老爷，公子他被你打死了。怎么，这奴才打死了？好，好，死得好，死得好。从今往后，我甄家在我这上峰拜祖地奉孝之恩泽。好，老爷。